秀传医疗体系总裁黄明和，有感于南投县的医疗资源贫瘠，为落实医疗下乡、医师下乡之理念，于民国86年五月设立竹山秀传医院。竹山秀传医院坐落于南投县竹山镇，照护区域涵盖竹山、民间、集集、鹿谷、水里性意外，更背负观光客们的安全和当重大灾难发生时急救伤患之重责大任。竹山秀传医院提供22个服务科别，即40位专任医师、32位兼任医师及专业医疗团队，共500多位。另设有护理部、药剂科、检验科、放射科、复健科、功能室等医疗专业，总床数计295床。急救责任医院并成为南投县一紧急能力分级中度级责任医院的殊荣。竹山秀传医院考量到人口老化及居民的需求，发展远距照护的业务、出院准备服务、居家护理、乐至关怀、巡回医疗，并于90年四月成立护理之家，计45床，以全人照护之概念来推动健康促进与社区健康营造，并荣获国家医疗品质奖、经济部科专楷模奖等多项殊荣。病人其实从疾病里面脱离痛苦以后，那个笑容其实是我们医疗人员最大的一个那个鼓舞。那是我想到我们一起要努力的，未来我想到在这一方面我们就会去强化，那同仁愿意大家核心里面把病人治疗好，那这我想大家就透过不断的一个那个鼓励努力，这我想大家是医院最大的一个宗旨。未来全体同仁仍会坚持初衷，持续提供偏乡居民良好的医疗服务及推广健康生活模式。最后盼在地居民在竹山秀传医院长期关怀下，能重视自我健康管理，并继续支持在地的好厝边。